从青岛中转出发。今天的朝阳好漂亮。青岛胶州机场出发。青岛胶州机场好漂亮哦。国际化大机场吗？长世面了。一个未来书店，一个 7-Eleven， 猜猜我会进哪一个？一个精神粮食，一个物质粮食。嘿嘿，当然是物质粮食了。走，去 7-Eleven 逛一下，看看有什么好吃的、好喝的。青岛胶东国际机场欢迎我！哇哇哇！这个机场很不错哟，挺有人文化的管理，建得也很漂亮，有品味，棒！整个登机口就我一个人，好奇怪哦。53号，为什么就我一个人呢？Why？ 到达回来喽，延吉、库内，哇哇哇，开心开心，回家，回家喽，回家喽。终于到家了，太不容易了。回来了，回来了。身残志坚的伤残人士，终于回到我的窝窝了，开心。欢迎回家。到家了，到家了。然后今天，我的脚好像好多嘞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脚，消肿了，但是呢，还是淤青的，还没有，那个淤血还没有散。看一下，看这边还是淤青的，但是不肿了。今天，因为不知道有没有完全消肿，但是没有前些天肿了。它的淤血跑到下面去了，侧面也都是。它淤血，它悬在这个中间的位置，应该快好了吧？差不多就是这样，再过一段时间应该就恢复了。不过现在还是走路还是有一点点困难。还是走不了路，没关系，一天比一天好，慢慢好，慢慢会好起来。回来第一件事，点这个肥猫汉堡，这一家超级好吃，肥猫汉堡。好久不吃了，好久不见，甚是想念。在外面天天想念这家的汉堡。还有一个小可乐，小乐乐，肥猫汉堡，吃了变肥，应该就是那种美式汉堡吧。这边美式的小汉堡。下雨天，吃了之后脚恢复得快。香香香，香喷喷。本干饭人干饭喽！延吉的第一顿肥猫汉堡。